我被笼子卡住了，出不去。这家没我不行，还是出不去。给你吃了这么多，该是帮忙的时候了。还是出不去，还是出不去。爸，你笑了这么久，终于想起救我了。还是出不去。出去别说你是我亲生的。还是出不去。别动，我啄个出口给你。我用吸尘器救你出来。终于出来了。